Hello， 大家好，我是 Ron。今天我要带大家去参观有着2500年历史的苏州木渎古镇，和一座有着1600多年历史的灵岩山寺。这里不仅是佛教净土宗的道场，也是春秋时代吴王夫差为西施所建造的广华宫的遗址。这种把宠幸妃子的宫殿变为佛教圣地的案例，放在中国佛教史上也是绝无仅有的。那现在就跟着我的镜头一起去一探究竟吧。那从苏州地铁5号线出来就是山脚下了，交通非常的方便。那灵岩山寺它其实就是沿着旁边的路爬上去就到了。山坡整体比较缓，那这边算是很好爬的。那两边它这边有很多的一些商家摊贩，吃的喝的，然后还像是一些卖香的卖水果的，这些店都很多。而且听说山顶灵岩山寺的风景很漂亮，尤其是上面的观景平台，可以远眺木渎古镇和太湖。那更重要的是它的门票只要1块钱，真的是超级佛心的。因为现在的那个景点其实每一个景点至少都是40-50块、50-60块这样子，但是这个地方真的就是只要1块钱，真的是很佛心。这边就是灵岩山寺的山门，山门两旁的对联是由印光大师所撰书的，意思就是净土法门三根普被，所有人都有机会被阿弥陀佛救度的对象，人人都有份。那凭借着阿弥陀佛的48大心愿，走界众生都可以被救度。心想佛时，是心作佛，是心是佛。它这边的登山步道虽然说也不是很长啦，但是其实爬完全程大概也要20分钟。那如果说走完整个山头的话，大概要2个小时。其实可以看到，今天算是礼拜一嘛，但是人潮其实还是很多的，就是很多就是年轻人或者是老人从来这边做健行然后散步走走。那因为旁边的风景其实都是这种就是竹林。那下面的话还有一些枫叶，就是你可能秋天来的时候就会很漂亮，但就是大家爬的时候要做好心理准备，因为真的是还是会有点小累的。刚爬山上来太累了，然后看到他们这边有卖酸梅汤，酸梅汤1杯10块钱，我们来喝一下。偏甜的那种口感，但它的酸味不是很，它的味道不会很酸，就是清爽甜甜的。爬山爬上来喝1杯真的是很舒服，因为其实现在这种天气还是有一点点热，上来之后刚好喝1杯这样子，其实还蛮清凉解暑的。我们等一下喝完之后再上去走走吧，因为现在这边其实离庙门还有一小段。
灵岩山寺西部的花园啊，古时候是春秋时期吴王夫差在山顶为西施所建的管娃宫旧址，也是越国啊献西施的地方。这里啊流传的很多有关于西施的传说。另外啊，灵岩山还享有灵岩秀绝冠江南和灵岩奇景胜天台的美誉，可见这边的风景之美。寺后的花园呢是典型的苏州园林，亭台楼阁虽然规模不大，但是整体来说相当的雅致。这里还有吴王井跟玩月池等等以前吴王夫差为了取悦西施所建的池塘。不知道2000年以前的西施是不是真的以井水为镜来梳妆，对着镜子来玩月呢？灵岩山寺的建筑啊，相当的古朴。整体来说啊，这里少了很多俗气的商业氛围。在过度的商业化的景点当中，这也算是难得一见能够看到这么朴实清静的地方了。而且它的门票也只是象征性的收取1块钱。据说啊，是方丈为了方便统计人数才特意这样子定的，很有意思。那如果大家有来苏州的话，其实也蛮建议来这个地方走走的，几乎不用门票之外，还可以看到这边的很多历史遗留的痕迹。那看完灵岩山寺之后啊，我们一路下山来到位于山脚的木渎古镇。这里啊是一个有着2500年历史的江南水乡古镇。这里啊不仅有着美丽的园林建筑，有小桥流水人家的风光外，乾隆皇帝还曾经6次下江南造访木渎古镇，因此啊这里被称为江南第一园林古镇。那现在就跟着我的镜头一起来探索这座1000年的园林古镇吧。木渎古镇的名称由来啊，来源于春秋时期吴王夫差为西施建姑苏台，当时啊征集了各地的木材于此，作为建筑的材料。结果啊，在3年之间，木材因此而堵塞了河道，因此得名木渎。又传言啊，说西施喜欢用香料沐浴，流到山脚下之后啊，香姿日久不退，满溪生香。所以啊，我身后这座三塘河在当时又被称为香溪河，沿用至今。也因为啊，当时这边相当的富庶，而有着吴中第一镇的称号。那三塘古街的话，现在看起来他们感觉也是商业气息稍微比较重一点。这边呢卖的东西也就是现在他们有一些像什么服装租借啊，还有一些各地的网红小吃等等，所以其实感觉就是商业气息比较重一点的地方。那比较少了一点他们以前的那种古色古香怀旧的氛围。不过木渎古镇啊，整体而言，其实看他们的河川，还有他们的那个石桥，其实整体而言看起来还是相当的有意思的。那严家花园前面的这座永安桥啊，是木渎古镇里面最古老的桥梁之一。这座桥啊，建于明朝弘治年间，是一座由花岗岩堆砌而成的一个单孔石拱桥。至今啊，已经快要有600年的历史了。据说啊，当地的新婚男女或者是小孩满月，都要在永安桥上面走一走，取左永安、祈福保平安的意思。久了之后，便成为了一种习俗。站在永安桥上，可以欣赏香溪河的两岸的传统民居和商铺，感受江南水乡的一个风情。
乾隆皇帝曾经6次下江南，每次都要到访木渎古镇，在这边游览、接见官员等等。为此还特地在木渎建造了红影山房和严家花园，作为民间的行宫之一，并且曾经在这边的御码头题诗“嗅觉冠江南”。完乾隆当年的足迹之后我们带大家来到旁边的这座明月寺。这里是木渎古镇上历史最早的一个寺庙，它建于唐朝清太2年，后来因为文革的关系被毁了之后，在1993年原址重建后重新开放。因为我们今天来的时间有点晚了，所以这庙门已经关了，没办法带大家进去参观。但是明月寺里面的建筑是相当有特色的，它里面的天王殿、大雄宝殿还有藏经阁的布局结构，跟我们前面介绍的灵岩山寺相仿。而且寺庙旁边的小桥流水跟柳树相互辉映，走在寺院当中，别有一番江南景色的一个韵味。木渎古镇是一座充满了历史和文化的水乡古镇，是江南风光的一个缩影。可以在小桥流水间感受这里的美丽和故事。灵岩山寺和木渎古镇，它们分别代表了苏州的佛教文化和水乡文化，也展现了苏州的历史和趣闻。有机会来到苏州的话，千万别错过这2个地方咯。那等一下的话，我们要去当地人介绍我们去吃的一家店，那我们等一下就一起出发看看吧。人家介绍的啦，说好吃。那最后我们来吃这一家，就是我们刚刚在灵岩山寺上面遇到的一个当地人他们介绍的店，叫做老风亭。那这家店他们号称说是在庭院里面的一个江苏菜。那我们等一下来吃吃看他们这边的当地的味道吧。真的蛮硬的。这是什么？差不多。好，谢谢锅巴。锅巴。我们先来吃他们这个叫做天下第一菜。它天下第一菜其实就是锅巴，然后跟那个它的那个茄汁，还有那个他们的河虾，还有加一点青豆在里面。来吃一下，他们这个河虾真的是好可爱，我看到吗？就是这么小小一只，里面其实也没有几只啦，但是就反正长得很可爱，我们来试一下。哦，好脆哦！它的茄子酸酸甜甜的，很好吃，非常开胃。但是它的那个锅巴有点硬，我们刚刚拿那个陶瓷汤匙敲了半天敲不开，后来只能请服务员帮我们拿那个铁汤匙帮我们敲。但是真的还蛮好吃的，就是它酸酸甜甜的，然后那个酱汁浓稠度是刚刚好的。我们再来吃他们这个虾仁蹄筋，它这蹄筋好 Q 好多哦，就是我们以前在那边吃蹄筋都很贵，他们这边蹄筋好大一盘，上来它就是这个浓油赤酱这个酱香味。我们来试试看，看它的那个炖的烂不烂，好绵哦，放到嘴巴里面一下就化开了，真的很好吃。而且他们的那个酱汁就是他们那种苏式的那种酱汁，就是典型的那种浓油赤酱。那因为他们苏式的风格就是会变得比较偏甜口一点，但是咸甜的非常好吃。那他们的话虾子都是河虾。河虾的话，就是他们的虾子都会比较小只一点，那口感的话，相对就是比较有点像是蒟蒻的那种口感嘛，就是有点 QQ 脆脆的，口感蛮特别，就是跟外面一般的海虾不太一样。我们再来吃他们这个桂花糖藕，他们这个桂花糖藕，我们前几天在封门痕迹的时候有看到这种糖藕，那时候也买来吃，就真的觉得很好吃。然后我们这次又再看到，然后就再买了一份。他们这一份的话，总共是有差不多10片左右，那价格的话是18块钱。我们来吃一下，看看哪边更好吃。
那这家的糖藕会偏的比较，我觉得比较偏 Q 硬一点点，的口感比较扎实跟绵密一些。那它的甜味我觉得刚刚好，就是它不会到很腻。我们在丰门横街吃的那一家，就是桂花酱加的比较多一点，所以稍微比较甜。它这边的话是甜度刚刚好，口感是比较有嚼劲的那一种，但是也是很好吃的。我们再来吃他们这个苏式酱鸭，他们这个苏式酱鸭还是很特别，就是他们的皮是有点像是红糟的那种颜色，有点红红的。我们来吃一下。哦，它的那个甜甜的好好吃，而且好嫩好 Q 哦。它的鸭子好细致，那个肉啊非常的细致，因为它的鸭油跟它的肉之间是那个分布是刚刚好的，不会太过油腻。好好吃哦，而且它这种东西甜甜的我觉得非常的下饭。我发现它这个天下第一菜其实还蛮特别的，就是第一口是你会觉得它就是脆脆香香的，然后淋上那个茄子的浇头，但是当下你吃到第二块的时候，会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很下饭，很刷嘴，就是你会一块接着一块这样子一直吃，但是稍微泡了一下之后，它的这样子慢慢吃到那个锅巴里面去，然后它就会融合在一起，它的口感就会由硬变成脆，然后脆中带一点点软，这样子的口感就还蛮好玩的。然后我们再来吃一下他们这一盅桂花鸡头米，他们是这样子一盅一盅这样子一碗上来的，但其实鸡头米就是他们的芡实。我们来喝喝看他们的汤。哦，汤很好喝诶，就是它那个桂花的清甜香非常的浓郁。再来吃一下他们这个芡实。好好吃哦，它看起来非常的平平无奇，但是相当的好吃，因为它的甜味很浓，那个桂花的味道是完全吃在那个鸡头米里面的，鸡头米里面是相当绵软的一个口感。我们再来吃他们这个酸菜鱼，他们酸菜鱼来的时候也是很香，就是他们的那个酸菜的味道。不过我们先喝一口他们的汤吧，有酸有辣，后劲很足。他们这个配菜里面有放黄豆芽跟他们的酸菜，它酸菜是很有味道的那一种。就是偏酸偏咸，最后来吃他们这个鱼肉，他们鱼肉其实很大一片的，每一片都是非常的厚实。我们吃一下，它的鱼肉啊，肉质非常的细嫩，而且没有吃到什么细刺。我可能吃的时候还是小心啊，就是慢慢吃。这酸菜鱼非常适合配饭，这个人只是直接淋在饭上面这样吃，应该真的是可以直接吃2碗饭没问题的。我觉得他们这边店家的人很贴心，就是他们刚刚过来的时候有问我们说，觉得就是这个酸菜鱼的味道怎么样？那因为它确实有一点点小咸，刚刚店家就跑过来说要帮我们重做一份，就是有点受宠若惊，真的是没有想到，他们这边店家真是我觉得好佛心哦，我觉得非常的良心，就是客户有反应之后，他们立马做了改善。刚刚店家帮我们重做的那个酸菜鱼来了。热腾腾的一大份，而且它感觉鱼量是不是比上一份更多了？我们来吃一下，看看它的味道怎么样。它味道真的有调整过，比较没有那么咸。像现在鱼的话，吃起来是更加的鲜，真的要给店家点赞。我觉得他们好厉害，就是他们有办法及时听到客户的反应需求，然后立马就开始做了改进。我觉得这点非常的好。我们再来喝一下我们这个玉湖300根，名字听起来真的是很特别。然后它上来的时候真的是整个汤都是白色的，里面加的话它就是加了虾仁，然后银鱼跟白鱼。白鱼不知道是什么，但是它这边看起来就是这样子细细白白的一条。我们来吃一下，吃起来有点像是那个蛋清芙蓉的那种味道，这味道还蛮清爽的，就是一个很清淡的一个口味。但它的汤头啊，又是尾韵是有点咸味在里面的，它的鲜味非常的重，所以还蛮好喝的。就是看起来也是朴实无华的一道菜，但是喝起来却很好喝。那么最后来吃他们这个鸡汁松茸，他们鸡汁松茸也是，他们就是小小的一盅这样拿上来，我觉得外观上面看起来是蛮特别的。我们先喝一下他们的汤头吧。非常的清爽，就是它没有加什么过多的盐味在里面，它全部都是这种就是松茸的味道，但它松茸味有一点重哦，就是它真的就是全部都是咕咕的那种感觉。我们来吃一下他们的松茸，松茸味很重，所以它的那个香气吧，但是它没有很咸，所以吃起来就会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感觉可以加一点点盐味进来，可能会提那个味道。整体来说，我觉得算是一个蛮特别的料理。那我们这家老风亭就吃完了。整体来说啊，我觉得他们家的菜色真的是量大味美，然后价格来说，我觉得也是相当的实惠。
而且更重要的是，我觉得他们店家的态度是相当的好的，就是我觉得他们真的是有站在客户的角度在看事情。那我觉得今天的菜式啊，就是他们算是老式的苏州菜吧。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他们的那个蹄筋虾仁，真的好好吃，就是他们的蹄筋真的是跟台湾的不一样，因为台湾的蹄筋是泡发过的，但因为他们的蹄筋啊，他们蹄筋是直接就是新鲜的那种蹄筋下去做的，所以吃起来非常的 Q 嫩，而且它没有那种奇怪的腥味在，非常的好吃。那我觉得今天的话，大部分来说没有什么雷菜，就是可能像是那个天下第一菜那种啊，吃到后面可能会觉得嘴巴有点酸，然后稍微有点重口味。那我后面的话，我觉得大概整体来说吃得非常的饱，非常的好吃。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差不多就到这边了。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请记得帮我点赞、分享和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见，拜拜。We light the world up now, let us fire in your eyes to the darkness.